秋天一到，咳嗽、皮肤干燥、便秘找上门，问题出在哪儿？就是没应对好秋燥。中医讲秋季养生重在养肺润燥，今天教你4个实用方法。第一，吃对食物，多吃白色润肺食物，银耳、梨、山药、百合、蜂蜜，少吃辛辣刺激，多吃酸味水果。现代人别乱贴秋膘，平补就够了。第二，睡好觉，早睡早起，保证7到8小时睡眠。秋冬要适度，老人小孩该穿就穿，重点保护胸腹和脚。第三，调情绪，秋天最易悲伤伤肺气，保持心情愉悦。运动可选择散步、太极这种舒缓的，微微出汗就行。4. 通大便，肺与大肠相表里，保持大便通畅很关键。多喝水，多吃膳食纤维。秋季流感高发，勤洗手，记住秋养肺，冬补病。关注朴大夫，科学养生不踩坑。